当地时间22号上午，法国总理博尔内在荣军院举行仪式，欢迎国务院总理李强对法国进行正式访问。李强抵达荣军院时，博尔内在下车处迎接。军乐队奏中法两国国歌。随后，博尔内陪同李强检阅了共和国卫队。两国总理共同观看分列式。